蔡英文牵着副总统赖清德的手，上午10点多，两人合体在嘉义县为立委参选人蔡益瑜站台。总统蔡英文主动提及蓝白整合议题。阿哥，今晚阿哥在讲，要决定谁正谁负。他们对国家没有共同的理念，对政策也没有共同的愿景，所以我要告诉大家，这不是蓝白合，是蓝白分。他们在分权位，在分利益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民主政治是责任政治，如果两个政党没有共同的理念，政府的运作就会不断的内耗，也没有办法得到国际的信任。蔡总统强调，民主台湾要与全世界合，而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更批评在野阵营分赃权力，蓝白硬是凑在一起了，公然分赃权力。这不仅仅没有民主精神，更没有把人民看在眼里。赖清德说，不论蓝或白，都不是台湾民意主流，非但不能守护国家主权，更无法提出完整的国政蓝图，都不适合担任国家的领导人。两个不对的人，不论谁正谁负，勉强凑合在一起，都不会成为对的一组。在政治上，没有负负得正这种事情。面对在野阵营，蓝白合成为政坛讨论焦点。与其相信蓝白合，不如坚定支持赖清德，也成为民进党这阵子的选战标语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主播王韵竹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随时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